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想来回顾一下十段赛的第一盘。我拿黑对白棋士卢毅泉，这盘棋是我第二次跟卢毅泉下棋。每次跟他下棋我都很开心，因为他不仅是实力高强，而且风度又非常好。开局算是一个很常见的套路，复盘的时候他还告诉我说这个开局他下过很多次了。十段赛因为是快棋赛，所以他会用比较长下的布局，这样可以节省很多时间。这步打是蛮大的一手棋。这个时候要怎么样来清消白棋的地是一个问题，选点可能比较多。33这步棋的下法大概还可以吧。这个时候黑的可以再进去一点。当时我下的比较保守。现在黑的已经可以脱先了，中央三子应该不是很怕，但是我还是在加强。然后这个时候黑的人真的已经很多了，所以脱先比较好。白的如果杀过来的话，黑棋蛮安全的，甚至于继续守拔都没问题哦。因为已经脱先了两手棋，所以中央稍微被攻击吃亏一点也没关系，这样黑棋应该还可以。实战呢，我应该是下得太保守了，一直疯狂的加强中央。现在这个时候，请大家一起想想看，黑的应该怎么下才对呢？比较常见的是有立跟粘两种方法。那这个时候黑的应该要黏住是最坚固的，白的会飞出来，黑的可以再欺负一下。现在这一颗好危险哦，要赶快逃。黑的可以继续威胁白棋脚上的死活。然后再回头来进攻白棋，这样子黑的应该还不错。我实战是选择这个立，当时想说直接夺根攻击应该还不错吧，不过因为留下了断点，后来的战斗就有比较不利的影响。白棋这个打入好厉害哦。现在这手碰又是好棋，黑棋感觉很不好应。无论如何，大概只能板在这里。结果我是退这一步，看起来呢，就比较没有力量。白棋现在可以简单的跟右边连接一下。这样子黑的感觉就很难进攻白棋，白的局面很好。
实战白的直接这样杀过来的话，可能有一点太凶了。黑棋到这里都下得蛮对，然后白棋现在这个欺负黑棋，黑的应该怎么办呢？这种形状我从来都没有想过，原来应该要下在这里耶。哇，两边就这样连起来，看起来呢很有趣。白棋就只好回过头来加强。那么黑的这个尖到底有什么好处呢？因为白棋现在这个长就不能算是先手，黑的可以这样子猛攻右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实战，实战我因为是粘在这里，白棋这个长就变成绝对先手，而且他还可以下这个哦，这个就更强。黑的这样粘的话形状更差，感觉好痛苦哦。不过实战这个也已经蛮不错了。现在黑棋正确的下法是什么呢？这个时候很复杂，黑棋应该要先在这边问应手，白的大概不敢，应该不肯这样子退，所以呢会勇猛的切断，然后黑的可以来威胁一下白棋的连接。当时我也有想到这一手棋，可是我以为说白的这四颗可以弃子没有很大，但是事实上呢，因为白的还是会想要攻击这些黑棋，所以应该不太可能弃子。然后黑的这步棋是实地上面的要点，把白的追出去之后，黑棋这边有一个很漂亮的飞，因为白的冲的话黑的可以退，白的自己就连不好，所以黑的加强自己的时候顺便这样破地的话就非常的强。但是黑的这样下需要很多计算还有技术，所以我当时呢想不到这么厉害的手段，结果我就简单的这样弯一步。我以为说目数便宜很多，不过其实呢白棋就比较轻松的把自己的形状连得比较好，所以黑棋就有一点不满意。那接下去我这个刺跟这个飞应该都不是什么很厉害的招数，白的可以完全不要理我，从这边冲出来切断就很厉害。如果要理的话这样子长也蛮不错的，不过白棋呢下得比较老实一点，就这样黏住。那黑的有切断这个利用之后，白的形状这附近就变得有一点担忧了。黑的还是应该用这一招，刚刚有提过。然后白的逃的时候黑的就跟着逃，因为左边应该还有一些手段，所以黑的这样下还可以。结果实战我这个阵呢效果比较不好，白的从这边过来威胁黑棋，黑的就变得很难下。那这个时候黑棋只有唯一的一个方法，就是板在这里，然后让白棋加强，黑棋就老老实实的补断点。那白棋这个时候可以欺负一下，再把这边补好，这样我们就发现黑棋围不到什么地，在这个地方这样子的话白棋还是占优势。不过黑的至少呢还可以再下下看。
那实战我这个跳就完全不行，被白的轻松的这样冲过来，然后再冲，哇，这黑的根本没连好，然后再这样断的话，黑的就输定了，因为这边要逃出来，可是这里又有这个断点，所以下到这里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没办法再继续下去了。虽然这盘输了，但是跟如意拳下棋还是蛮开心的，希望以后还有机会再继续向他挑战。我们今天看到这边，大家拜拜。